Night walk for Edinburgh. 夜幕降临时会发生什么？为什么在夜晚一切都变得不同？影子、声音、气味。这一刻，月光浅浅，云烟氤氲，深蓝色的夜空寂静又深远，大片大片的白云已经飘走，正如我这30年的时光分毫不与我再细细领略一番的机会。这个夜晚没有星星，我的心因缺憾的夜色翻涌。